你好。我是木塔的，刚才是小五啊，就喊要是男孩大的，长起不男孩的上的疼。哎，去到哪儿？一碗吧。我这边花啊。快快。8年了，不会插嘴，这个还会插嘴的，厉害厉害啊！上车，到你这，洗了它都它就咸了。这几天啊，基本上天3回说5天，上面干了1天没收，下边又收下发啊。预报的明天、后天还有雨，所以说到季节了啊，收一次下2次啊，一次比一次凉。擦擦嘴，擦擦嘴，擦擦你的嘴，擦擦嘴。好了，现在有头人物了，8年级自己就不会，说的就没法用。他现在我觉得他的对才能听懂，他只能打声说，只能睡得着床，至少他都是过一个床睡。后来他不行，他爬起来也好不好，只躺下睡，他就有梦了，真的有。可是他夜里不该呀，热天还行，现在一天比一天冷，这是我现在最头疼的事。啊，这几天也在微博是发愁的。你说说这一天比一天冷，更感冒了。我现在给他买了个护理床，到时候不知道到底买。前都用视频粉丝提醒过，不到9点我也就不当那一回事。现在不中了。如果我买个这不拿这个护理床，我就在不那耍去。哎呀，你这样笑死我了！哎呀，笑死我！好了吧？这有时就撑得住了。就这劲儿，有时间就能多人回来。不过也经常有个事，把什么对吃药，哪怕都留在这了，说了我这都跟他打死。有就这就上不来去了，我想着都能还有工作不会讲，是不是啦？爸妈了不要慌啊！伺候这样的病人，父母的相信是你不相信能把你看护的时候是？友友们，那个知道那个
我的床给我买的。请评论区留言啊，谢谢大家。有。